台中市最近有一则假讯息在网络上疯传，这内容提到，只要是台中市民，凭着身份证都可以到在地的消防队一户免费领取一个火灾警报器。受到前阵子钱柜 KTV 大火的影响，很多民众信以为真，跑到了消防队申请，消防队前也因此涌入了排队人潮。不过消防局澄清说，这是错误的讯息，的确有提供免费的火灾警报器，但是申请人得要是中低收入户或是独居老人，住宅环境也要符合条件。并不是人人都能申请。消防队门口5、6位民众排站，通通都是为了网络上这篇假讯息。上头写着台中市居民带着身份证到户籍所在地的消防队，一户能免费领取一个火灾警报器，还说爱去钱柜可以带着用，让不少民众以为是真的，跑去申请。消息敢若不是安尼呢？是哦，有条件呢？有条件。是哦，我就唔知啊。你以为拿身份证就可以领？对，是，对，因为我看网络上 LINE 上的讯息是这么说。消防局解释，免费的火灾警报器是真的没错，不过得要符合资格，像是申请者的身份和住宅条件，而且每户只能领取一个，并非凭身份证人人都能领。30年以上的住宅，那住宅有装设铁窗，相对的比较有危险性，或是说住宅里面有65岁以上的老人，或者12岁以下的儿童等等。消防局表示，这1000个警报器是由知名企业捐赠，指定要送给沙鹿居民，所以除了原本条件，还得要住在沙鹿区。而现在1000个警报器通通发送完毕，呼吁民众假消息别再疯传。记者江上府燕探报道。